我再一次出现在了游客不应该出现的区域。山坡的另一边有一座新建的还未使用的集中营，周围毫无遮挡，所以只能爬上山头拍摄，还不敢站立拍摄，怕被人注意到。您看到的这位正在匍匐在地上慢慢往前爬行的年轻人，名字叫做关恒。5年前他冒着危险在新疆去拍摄集中营，当然这个集中营中共不承认呢，叫教育营或者叫职业教育培训中心啊。5年后啊，这关恒啊在美国被美国给抓起来了，关到监狱里头了。目前正在等待移民法庭的裁决，是不是决定把他遣返？我看有自媒体啊有概括说啊，这位当年在中国拍摄集中营的年轻人，现在被美国关进了集中营。当然，这么概括可能也不是特别准确啊，因为美国肯定不承认美国的监狱是集中营嘛，中共也不承认新疆的集中营叫集中营嘛，人家说了嘛，教育培训中心嘛，让你重新做人嘛，给你培训教育嘛。面对恐怖主义和极端主义的严峻威胁，新疆维吾尔自治区依法采取包括设立教培中心在内的一系列反恐和去极端化的措施，扭转了新疆安全形势。新疆已经2年多没有发生暴恐事件。但不管怎么说，这个场景啊，让人看起来还是充满讽刺意味的啊。所以我们今天就来讲一讲关恒的经历，也包括他在美国的遭遇啊。关恒啊，在网上的信息不是特别多，因为他到了美国之后啊，也没有接受大规模的采访。根据不多的信息啊，我们大致可以拼凑出他在中国的经历啊。他呢，早年据说是干过快餐店，好像在一个采油厂里头做过采油工，之后呢就从事自由职业了啊。他在 YouTube 上有个账号，最早的一期视频呢，是他自己到那个他们家附近的一个桐柏山去拍摄了一些户外的视频，去寻找他早年的经历啊。这之后，他估计啊有一段时间是想以这个为生。今天是我在台北的第2天，但是也是环岛的第1天。我看他拍了在台湾啊骑自行车环岛游，他对台湾的印象非常好啊，骑着自行车把台湾整个转了一圈啊。回到大陆之后呢，他又在大陆做了一个在中国的骑自行车的户外游啊。位置是在上海市的人民公园，我背后是上海市人民公园的地铁站的20号出口。那本期的主题就是我要骑机车穿越整条 G312线国道。当时呢，去了西藏，又去了新疆。去西藏的时候，我看他拍摄西藏的各种各样的地方啊，其中有特别大的标语，非常大。需要说明的一点是，我在我的影片里会常常把这些具有时代意义的标语给拍进去，但这并不意味着我认同这些标语，而且恰恰相反啊，我对这些东西非常抵触。他进入新疆之后呢，给他的感受就特别不一样。他说进了新疆以后，到处都是检查站，到处都是警察，到处都是人脸识别。在新疆那地方住店还得反复被登记，他就觉得新疆这个地方啊，各种各样的检查措施啊，这个社会的管制措施啊，跟内地比起来要强很多倍。他当时不是骑着摩托车在新疆旅游吗？那骑摩托车在加油站加油的时候，就备受对方的警惕啊，因为我估计人都把他当恐怖分子啊。你这个骑摩托车加油，摩托车的那个油箱啊，那油直接抽出来，你就可以直接制造爆恐事件呢。所以新疆对摩托车加油啊，那限制是非常多的啊。据他自己讲啊，他呢很早他就学会了翻墙。他说他是一个沉默的意见者。翻墙之后呢，就天天在境外啊看各种各样的新闻啊，说什么8964啊这些事情啊，他都知道。所以他对中共统治方式他是非常不认可的啊。他19年那次西藏和新疆的旅游呢，就给他留下了非常深的印象。2020年大家都知道，国内不是新冠疫情了嘛，他在家里头就被封锁，哪儿也去不了了，百无聊赖，天天开始翻墙。翻墙之后呢，他就看到了美国有一个媒体叫巴兹菲德。这巴兹菲德是一个网络媒体啊，在美国属于一个左派的媒体啊。那当时啊做了一个报道，这个报道在美国当时影响比较大，就是关于新疆集中营的。这个报道一共有3个人来完成啊，其中第一个叫张香梅。这张香梅啊是这个巴斯菲德这个媒体驻中国的这个社长。他在2017年呢去过新疆，当时中共还不是特别警惕啊。然后他去了新疆，就进到了那些学习营，见到了那些学习营。当时中共好像还否认呢啊。然后2018年的时候，中共就不给他发签证了，就把他赶走了，
说是成为不受欢迎的人，然后就说这个程序问题，总而言之不给他发记者签证了，他就去不了中国了。但是张香梅对新疆的集中营问题呢，他非常关注，他后来他去了哈萨克斯坦。当时在哈萨克斯坦有很多从中国的新疆的集中营里头跑出去的维吾尔族人。这些人跑到哈萨克斯坦之后呢，这张香梅就采访了，一共采访了20多个人，就还原了这些人在新疆集中营里的遭遇。他回到美国之后呢，这巴斯菲德的媒体就想做关于新疆集中营的采访报道。那你想想，新疆的集中营报道是非常困难的啊。首先是外媒你几乎进不了新疆，你就算进的话，也都得是中共规定的那一个路线啊。中国国内的媒体也不可能谁去涉及到集中营的报道啊。但是这个巴斯菲德这个媒体就想了一个办法，一个是张香梅，他不是采访了20多个这集中营逃出来的人吗？另外又找了一个建筑学者，又找了一个数据方面的专家，这3个人组成了一个报道小组。他们就根据谷歌地图的变化，因为现在谷歌地图已经很先进了，跟那过去的间谍卫星拍的清晰度差不多，可以非常清晰的呈现一个城市的地貌，也包括你有些建筑他们这3人小组呢，就把新疆的谷歌地图过去若干年的资料做对比，然后呢就分析一些可疑的建筑，就说哪些建筑是这个学习营，当然也请那些从学习营跑出来的人帮着做一些辨认啊。他们就根据这种方式，一共标注了新疆几百个学习营，当然他们叫集中营了啊。说这就是中共在新疆建集中营的证据。这篇报道出来之后应该说在国际上引起非常大的影响因为通过这种方式做报道，也算是中共在封锁消息的背景之下做的一种创新。后来这篇报道呢，在美国还获得了普利策的新闻奖。这关恒当时翻墙之后看到了这篇报道，他就很受触动。因为他当时去新疆的时候，不就感觉到新疆处处被管制吗？中共到处都在检查吗？看了这个学习营的报道之后，他恍然大悟，他才知道他其实在新疆的遭遇仅仅是中共在新疆管制的一个外围的部分。你想想，他作为一个汉族人到新疆去旅游嘛，了不起就是多检查一些嘛。但是那些新疆人，有上百万新疆人被关在了学习营和集中营丧失了自己的自由他于是就脑子里萌生了一个想法。但是由于中国政府的规定，现在外国记者已经很难再进入新疆境内采访报道了。我当时就在想，外国记者不能去，但是我可以他想去拍摄一下，就是这个巴斯菲德报道的这些地点，到底是不是学习营，到底是不是集中营。于是乎，那么在2020年整个疫情放松的10月份的时候，他就搞了一辆2手的 SUV 车，他就重新踏上了去新疆之路。他为了去新疆呢，做了一些准备他呢买了一个长焦的摄像机，他就知道这些学习营你不太好接触嘛，你肯定进不去，对不对？你必须在比较远的地方拍。然后呢，还买了2张 SIM 卡，这2张 SIM 卡就是拍摄一张，赶紧藏到汽车里头，就算有人过来找，他也不至于马上能发现他拍的什么东西。他去了新疆他好像第一站就去了那叫哈密那地方他到那个地方呢，他就按照按图索骥按图索骥之后，他就照着那个地图上去找。那个当时地点呢分为红色、灰色这不同的颜色，这表明可疑程度不一样嘛。灰色就属于可疑程度比较低的。他第一个地点，他到了一个宏村的地方，他对准了到那一看，他说这个地方应该不是，为什么呢？他虽然说是标注的灰色但他一看那个地方他围墙上没有铁丝网，然后呢也没有哨卡，给人感觉好像就是一个正常的单位，否定了。紧接着他开车进了哈密市区，又找第2处，因为第2处呢门口有个标牌，那写着什么呢？就是那个哈密市强制戒毒中心。大家都知道中国政府不是对那些吸毒人员强制戒毒吗？紧接着他又找第3处，那第3处就写的新疆生产建设兵团的一个看守所，那个呢是外面都有铁丝网，也有哨卡，那个玻璃外面都是有铁栅栏的他到了那个生产建设兵团看守所的时候，那是在一个郊外胡同走过去那里头都不通的。他当时有点紧张，为什么呢？因为那个胡同不通里头那肯定你开车进去没理由嘛，而且四处都是摄像头他就假装自己是开错路了，汽车就往里开，他也不敢停到里头掉头回来之后呢，外面有一个小卖铺，他还把车停到那儿了，进去买点东西。
他自己后来啊，在一个回应的视频里头解释啊，有很多地方游客根本就不会去。再者，监控摄像头到处都是，就总感觉一直有人盯着我。所以，如果我自己感觉我的行为不正常、不合理，那就意味着从监控、从别人的角度来看也显得很异常，那我自己就会感到害怕。所以，我要刻意去做一些动作来掩盖我的异常，比如在13师看守所那里。过道进去的路边旁边有商店，我当时就故意停下来去商店里买了点东西，然后故意用手机支付而没有用现金。就万一有人过来抓住他，他就说呢，他实际上是走错路了嘛，到这个地方买东西嘛，制造一个理由啊。第二天他又去了几个地方，收获不是很大。第3天他先看到了乌鲁木齐，他在乌鲁木齐那个地方收获还是比较大的。高科路用百度地图测量工具测得长度约1.1公里，从建筑规模来判断，这里应该关押了非常多的人。这里应该是乌鲁木齐市地区规模最大的集中营区域。这里注意建筑物顶上的标语，隐约可见劳动改造、文化改造4个字儿。首先，他看到那非常高的围墙啊，围墙上面都是铁丝网啊。他说那个路很长啊，那里头一看就是一个管制的地区啊。那里写的也是一个什么戒毒中心呀、什么之类的啊。但是他说，在戒毒中心旁边有一块地方，这块地方太可疑了。首先，百度地图上没有数据，什么都没有，但它实际上这个地方就是有建筑物嘛。然后那高墙上有铁丝网，也有这个哨卡。最关键的，他后来通过视频辨析，他说那里面还有个标语，标语写着什么劳动改造、文化改造。大家都知道，劳动改造和文化改造，那就说明这里头肯定是有一些人被改造的嘛。但是文化改造这几个词啊，是特别有标识意义的，因为在新疆啊，中共说这些人学习营都是在学习中共文件，学习习近平谈治国理政，学习党的民主政策。它不仅仅是让你劳动改造，重要的是让你脑子里的要放弃跟中共对抗的。中共不是讲了吗？什么那个疆独的那样一种流毒思想嘛。所以啊，其实他拍的这一部分的内容啊，就特别的有说服力啊，应该给人感觉就是中共的学习营。紧随其后啊，他开车去了大阪城。他到大阪城之后呢，按照这个报道那个地点，他找到了一个新建的那个地点，但是这个地点呢，也是在郊外。他说那山上连个树都没有啊。他到那儿去拍的时候，他就很害怕啊，觉得很危险啊。他要是站在那旁边拍的话，有可能引起别人的注意。所以他就趴在了山上，爬上山头拍摄，还不敢站立拍摄，怕被人注意到。往那里头拍，拿长焦镜头拍的过程中就发现了，那对面的地点是一个新建的建筑，也有铁丝网，也有哨卡。但是呢，看起来里面呢还没开始使用，但是面积非常大，好像有200多亩啊，能关1万人。他就把这个整个过程都拍了下来。回去的时候，旁边有个小湖，他看还有人在那钓鱼，他上去还跟人打了个招呼。比如在大阪城爬到山坡的那个场景，我露脸那个场景，我左侧的方向还有一座更高的山坡，上面是有建筑的，也就是说山上如果有人是可以看到我的，而且我爬上山坡之前并不知道前面的集中营里有没有人。我在开进这条路的中间的时候，有一个水塘，然后还有人在那儿钓鱼。我出去的时候果断停在那儿跟对方主动攀谈啊。心情还是比较紧张的啊。在整个新疆，他一共拍了3天，拍了8个地点。应该说他这个8个地点中间，确定哪个是集中营他也确定不了啊，但是有那么2、3个应该说是极其疑似。那么有几个呢，可能就是看守所，但是强制戒毒中心啊，到底是不是关的是被改造的人员，那就不知道了啊。他回去之后呢，这些视频啊，我不知道他什么时候剪辑的，但他肯定是没有放出来。他自己说他没办法放，你想想，
他如果在国内放的话，共产党第一就把他抓了，第二就把他视频下架了嘛啊。转过头来，到了2021年，他这时候他就想去美国，想偷渡，是吧？但是那个时候呢，管得比较严，然后他就查怎么能够去美国呢？左查右查，他最后就发现有一条走线的路，就是从中国先去厄瓜多尔，从厄瓜多尔，那么有些人从山林里头走，一直走到美国吗？那当时在疫情期间，这条路特别火爆，他于是就想通过这条路去美国。一直等到这一年的7月，他最后呢就决定要去美国了。他呢就从蛇口这个地方进入到了香港，买了一张从香港到厄瓜多尔的机票。到了厄瓜多尔待了2个多月，据他自己讲，他就想在厄瓜多尔接种那个辉瑞的疫苗，因为他对中国的疫苗他就不信任呐，一直想打美国的辉瑞的疫苗。最后打了2针，打完2针辉瑞的疫苗之后啊，然后他就买了一张机票，从这个厄瓜多尔飞到了巴哈马。巴哈马离美国就非常近了啊，因为属于加勒比海的岛国那国家啊。其中最近的一个岛啊，距离美国的佛罗里达大概就只有100公里，85海里啊。很多偷渡的人就在这个地方搞一条船，就直接划着小船到美国嘛。他当时呢就想从中国买一条船，因为中国买船便宜嘛。但是后来啊，他就发现这不太行，这个快递过去太慢了啊，他等不及了。所以就在2021年的10月5号，他在当地买了一个充气船，又买了一个外挂的发动机，搞了一些汽油，一共花了$3000，就在这个巴拿马的自由港这个地方下海了。这哥们儿此前从来没有开过船，我说他胆子还挺大的啊！你想想，85海里，100公里，大概相当于台湾海峡的宽度啊！你就相当于从平潭岛直接开着一个快艇到台湾呢，难度还是挺大呀！万一中间要是熄火了，那不瞎密了吗？而且他当时买的这个发动机啊，它实际上也不匹配啊，它不能是买封闭式的油箱，太贵啊，它就大桶里头装着汽油，所以呢，海上的时候啊，他不停的就往那个发动机里灌汽油。你想想，他就弄的那个船上全是汽油啊，那要是有点火星，他当时就报销了。他在下海之前，就在 YouTube 上把他在新疆拍摄的这个视频呢设好了公布的时间，直接就在 YouTube 上发布了。在海上漂泊了23个小时之后，他在2021年的10月6号就登陆到了美国的佛罗里达。到了佛罗里达以后，他这个视频在网上已经爆了。那当时德国之声啊、自由亚洲啊都报道了，尤其是美国这个巴斯菲德这个媒体啊，看了他这个视频之后就特别高兴。为什么呢？因为他们做的那个都是基于谷歌地图嘛，从来没有人到现场去印证嘛，所以他的这个视频相当于从某种程度上印证了巴斯菲德他们这个新闻媒体报道的可靠性。大部分这样的这个机构啊，它要么是看守所，要么是戒毒所，要么就是那种疑似的这个教育培训中心嘛。所以很多媒体都在报道，哎，这个年轻人做的事情了不起啊！但是呢，很快他就麻烦来了，因为你想想，他这么一报，而且他那里头还有他自己的镜头，国内的人就知道了。他妈是移民到台湾去了啊，他妈就说他国内的4个姐妹都被国安给找过去了，包括他的爸爸，因为他爸和他妈已经离婚了啊。他爸爸当时就被国安给叫到公安局里去做了问询，问询了几个小时，而且告诉他们这些亲戚说，一有他的消息马上汇报。那你想想，这个也不意外啊。那到了美国之后呢，他在10月25号这一天呢，他就申请了这个避难。之后呢，他呢就申请工卡，然后呢就开始打工。他打的工啊也比较多啊，比如说开 Uber 啊，然后呢送外卖啊。后来就觉得收入太低，于是呢就考了美国的驾照之后呢，他就开大卡车。开大卡车呢收入比较高，最重要的一点啊，就是开大卡车不用租房子，因为大卡车那后座后面一般都放一张床，你开累了，你找个地方你就在这卡车上睡觉嘛。所以这个年轻人在美国也挺不容易的啊。有一个细节，我觉得对这个年轻人印象还挺好的。他到美国之后啊，1年左右的时间，他发了一个帖子，他说什么呢？他说他还清了中国的信用卡，因为他当时到美国走线啊，他实际上是在国内撸的信用卡，就是在信用卡里头借现金嘛。借完现金之后呢，买了去厄瓜多尔的机票，到了那个地方买船，这些他都是撸信用卡的。其实他到了美国之后，他肯定不会回中国了，他应该说他不还这个信用卡，中国拿他也没办法。但是他到了美国之后1年左右的时间啊，他通过赚钱
把他在中国的欠的信用卡的钱都还清了，他还发了一个帖子，从此之后他跟中国就没有关系了。所以我觉得这个年轻人啊，还真的挺不错的。而且他到了美国之后啊，也没有加入那个美国的民主党，也没有加入一些民运组织，天天喊反动口号。他只是在视频中间他说了一句话，他说2019年香港反送中运动发生时，中国政府控制的警察当着那么多外国记者的面敢肆无忌惮地打人杀人，所以在新疆这种外国媒体根本就进不去的地方，中国政府对维族人的迫害就更加是难以想象的了。不愿被奴役的人也不愿看到别人被奴役，愿中国政府共产党早日解体下台，结束这一切反人类的罪恶。但是呢，他到了美国之后啊，他没有加入那些民运组织，天天参与政治活动，而是立刻就申请了工卡，自己想做一个自食其力的人。应该说是这几年啊，他一直在等待美国那移民的排期啊，因为美国积累了太多的移民排期的案子了，他既没有约上面谈，也没有排期，他移民法庭给他裁决，他拿着工卡就在美国打工，看起来生活还凑合啊。我看他啊，在美国看到摩托车他还想买，因为在国内嘛，他喜欢骑摩托车去到户外去旅游嘛，然后呢还潜水，给人感觉小日子过得还可以啊。今年年初的时候啊，大卡车的工作他也不干了，他就搬家到美国的纽约州州府附近的一个小镇。那个小镇呢人就非常少了，我估计可能生活的压力也比较小啊。他到了那个小镇之后呢，就找到一对中国的夫妇租的房子。这对中国夫妇啊，实际上呢是做的二房东，就自己从别人那租的房子，然后又把这房间里头有一个房间租给他，他就在那个地方就过起了生活。他在这个小镇里靠什么为生，我们就不知道了啊。在今年8月21号的时候出事儿了。8月21号这一天呢，美国警察突然就把他们房间给弄开了。弄开了之后呢，是因为他这个二房东啊跟别人陷入到了经济纠纷，人家警察上来搜查。搜查过程中就看到房间里不是有这个年轻人吗？关恒吗？就问他，你干什么呢？这关恒就讲啊，拿出工卡还有申请庇护的材料给警察看。这 ICE 的警察那现在警惕性比较高啊，就问他，他说你是怎么入境的呀？他就实话实说，开着船进来的。麻烦了，因为按照川普现在的政策啊，你合法入境美国的，你有入境卡I-94表啊，你凡是偷渡进来的，从美墨边境走线进来的，一律不许在美国申请庇护了，只要发现马上递解出境。于是美国的警察立刻就把他抓起来了，一开始放到了一个什么移民的遣送中心，后来就把他关到了一个美国的监狱啊。一开始把他关到了一个移民监区，大家都是移民嘛，好像他还不太寂寞。1个月之后就把他关到了一个美国人的监区，他英语应该也不是特别好啊，所以啊，他在那个地方就变成了孤岛。他因为在美国啊，也没有什么亲戚，也没有参加什么太多的社会活动，所以他被美国的移民机构抓起来这件事情没有人知道。一直到他快到12月份的时候啊，说排期在12月15号，法庭就要裁决了，可能公开这姓名啊，就被有些人发现了。最早是一个维吾尔族的人权组织发现这个信息之后呢，就在网上公布了这个消息。可能这些维吾尔族人呢，还感念他当年拍摄在新疆集中营的视频啊。结果这个信息爆出来之后啊，那就引起了轩然大波啊。你想想，这个哥们在中国冒险拍摄新疆集中营的信息，到了美国之后，现在给抓起来了，马上面临遣返。你想想，他如果被遣返回中国，那中共肯定报复他呀，那毫无疑问，对不对？那美国现在当然政策当然也有人性化，他后来搞了一个叫第三国遣返计划。就比如说，觉得你这个人呢，你在美国如果给你遣返回中国太危险，那我们不能遣回中国，但是我给你遣返到洪都拉斯或者危地马拉，是吧？这个呢，你到那个地方，你再重新申请当地的庇护也好，申请美国的庇护也好，这就可以了。为什么这么搞呢？就是把所有非法移民全部赶出去，不留死角。这样的话呢，以后就没有人再通过这种走线的方式进入到美国了嘛？啊，你不能说它没有人性化。当然，我们都知道，特朗普的这样的一个对非法移民的态度，在美国社会里头引起巨大的争议，其实效果也一般啊。有统计表明，他今年遣返的非法移民的数字啊，一共只有31万。去年拜登政府的时候，人一年也27万呢，也就多4万人嘛。那他搞大规模的遣返也不太现实啊。另外一个，他当时说搞这个第三国遣返的时候啊，
很多人都说你是违反宪法。后来这个官司在今年7月份的时候，最高法院给他裁决说不违宪，但是这个第三国遣返计划确实是争议比较大啊。他到现在一共也就遣返了几百个人啊，但是他就是下决心，凡是你走线进来的，我管你开船进来的也好啊，或者是你翻墙进来也好，一律遣返，包括关恒。在这种情况下，关恒就比较危险了啊。但是这个消息传出来之后呢，因为在美国社会啊，就引起了轩然大波。首先是很多人权组织就谴责川普政府，为什么呢？因为啊，在今年的12月15号这一天开庭审理的时候啊，这关恒呢也就是做了视频的这个出庭啊，穿了一个橘色的囚服。检方在法庭上提出什么呢？说要准备把关恒遣返到乌干达，非洲的乌干达。大家听一听啊，这个国家啊，还不是什么危地马拉、洪都拉斯，直接遣返到乌干达。乌干达这个国家咱就不说了啊，属于中共“一带一路”上的国家，跟中国的关系也非常好。你遣返到乌干达，你不就相当于把它遣返回中国吗？那乌干达这个地方，中国政府一施压，没准就给你送回中国了。那人权组织们就认为，你这个就违反了国际人权的基本准则。国际人权基本准则有一条啊，就叫不推回原则。什么叫不推回原则？你比如说你在伊朗这个国家受迫害了，你跑出来了，你到美国去了，美国说我不接受你，不接受你也有个底线，就是说你不能把这个人呢再送回伊朗去。你送回伊朗去，有可能伊朗直接就把他送到集中营去了，或者北朝鲜，对不对？直接给你犬决了，那你就不人道吗？你必须送到一个他保证不能回去的。但是你把他弄到乌干达去，你能保证乌干达不把他弄回中国吗？如果你不能保证的话，你就违反了国际人权上的最基本的准则，叫不推回原则。这是国际的这些大社组织啊，国际人权组织啊，普遍对美国谴责的这一点。这是一条。第二条啊，就是说，川普现在这种一刀切的这种反移民的政策啊，它等于把程序放在了人道之上。就是说你偷渡到美国去啊，看起来比这个人在他自己原居住国被迫害还要严重的错误。因为我们都有个比例原则嘛，他偷渡到美国是不对，但是他是被逼无奈啊，他在中国有可能是被中共迫害啊，没办法呀，他偷渡到美国啊。那你现在因为他偷渡到美国去了，所以你就把他赶走，那你就完全不考虑他因为什么原因偷渡到美国吧，你就等于把这样的一个程序原则放到了人道之上嘛。当然我们客观来讲啊，确实有大量的根本不符合到美国庇护的人，通过这种偷渡都进入到了美国，造成美国今天社会的困扰，这个确实是今天美国的社会问题。但是你这种一刀切，你要把所有的人都通过这种方式赶走，确确实实也有问题啊。第三点，我看到《华尔街日报》发社论就谴责美国政府，说你这么搞的话，你就相当于美国政府对中共进行妥协了。因为中共本身它就不是特别尊重人权的一个国家，这大家都知道，新疆集中营全世界都知道，中国就不承认呢。那不承认的话，你国际社会对中国有什么办法呢？你没什么办法。现如今有人去拍摄新疆的集中营，拍摄新疆的教育营，到了美国之后，你还把他给弄走，搞不好这个人还弄回到中国去，中共还收拾这个人，这不就相当于美国政府你对中共的这种妥协吗？所以啊，现如今在美国社会里头呢，有很多人就坚决反对美国政府对关恒进行遣返。关恒在第一时间听说啊，美国准备把他遣送到乌干达的时候啊，他也是非常震惊啊。你想想，他好不容易走线跑到美国，他内心肯定是认为美国能够给他提供庇护，但现如今美国有可能直接把他弄到乌干达去，你想想他内心有多绝望。当然我看到很多网上的小粉红啊幸灾乐祸，这个人就应该把他遣送到乌干达去，是吧？你到乌干达你再去申请庇护吗？你为什么老想去美国庇护？你到乌干达你庇护之后不同样能给你人权吗？很多小粉红都在幸灾乐祸。当然你这种幸灾乐祸反过头来也就说明美国政府你真这么做也就随了中共的愿嘛。目前这12月15号这个案子开庭啊，法官没有裁决，因为这个案子啊确实是比较瞩目啊。法官呢就为这个关恒的案子安排了一次额外的听证，这次额外的听证就准备放到了明年的1月份。他在这个安排额外听证的时候呢，他也讲了几个理由，其中有一个理由就是关恒的案子现在已经引起了广泛的关注，另外还有一些关于本案的信息也会陆续披露啊。
我个人倾向于由于这个案子现在由美国国会议员来关注他可能直接被遣返的可能性并不大。但是这个案子本身呢，确确实实还是凸显了川普政府他的移民政策存在着很大的问题。我们做个假设就是关恒他当时去到新疆拍摄的时候，我估计他内心可能已经想好了，我拍摄完之后我把它放出来，我去美国。你看，他就是在2021年10月5号那天买了一个皮划艇下海的时候，才在 YouTube 上设置了这个影片的播放嘛。所以他内心里头一定认为，在中国政府准备迫害他，给他制造了一种巨大的不安和恐惧，但是美国可以给他带来庇护和安全感。在他自己的这个 YouTube 上讲，他说他自己没有能力跟中共这个政权做对抗，他一个小老百姓能有多大能力呢？他能做到的一点，其实就是把这个东西记录下来，记录下来，将来就是历史嘛。那么这个历史，他也是到了美国，他才敢把它公布。那么假如说他当时去新疆拍摄这些视频的时候，他知道他到了美国之后，他可能美国不会给他庇护，甚至会把他遣送到乌干达去。那我们想一想，关恒还会去新疆拍这个视频吗？他还敢拍这个视频吗？就算他拍完，他还敢公布吗？我自己猜测，他绝对不敢了。我们不能要求每个人都是那种义无反顾的勇士。我们之所以有的时候敢于起来做抗争，是因为我们知道还有人给他可以提供有限的安全感。如果这个世界任何一个地方都不能给人提供跟中共政权做有限抗争的安全感的话，那么我想所有中共国内所做的那一切，那就再也没有制约的力量了，不是吗？好了，我今天就讲到这里，谢谢各位。最重要的，但制度是人建立的。甘愿做奴隶、追求做皇帝的人，建立不了一个自由平等的制度。所以人的观念也是一个重要的间接的因素。如果人的观念跟社会制度相匹配的话，那社会运行起来就很流畅；否则的话，就要像刘晓波说的那样，得殖民300年才能用制度强行把人的观念扭转过来。这个有观众说评论说我勇敢，其实惭愧我也只是普通人。我去新疆拍摄的时候也会感到害怕，我只是想在能力的范围内做一点能做的事情，一点我觉得有意义的事情。我的能力很小，能做的也很有限。然后，真正的勇士是那些留在国内抗争的人们，各位可以多多关注他们。对于还在国内的普通人，我想说的是，如果不跑路的话，抗争尽量保持在安全的范围内，毕竟时间和生命对于每个人来说都很宝贵。不要去跟党国硬碰硬，保护好自己，哪怕只是消极的不合作睁一只眼闭一只眼，间接的给政府的维稳制造负担，间接的干扰了政府的某些决策，我觉得都挺好的。越来越多的人，越来越多的人们这样做，就会加重党国的负担，加速其崩溃好，扯样随拍的其他几集呢，是我结合了日常经历出行经历和阅读完中国国家治理的制度逻辑后对社会问题的一些看法。受限于当时的经济条件、个人经历、社会关系、思维能力的局限性，我能做的关于国内的部分也就只有这些影片了。最后有很多观众说让我注意安全再次谢谢各位。我不太可能会继续做这样纯粹只有解说的影片，但是有很多观众给我影片留言，我什么都不说也不好，一个一个回复，内容也很零碎，而且我精力也有限，所以这一集算是作为对观众的回应你们的留言评论我都有看，谢谢你们。以后的影片还是会以视频内容为主，只是更新的频率会很慢，毕竟生活中还是有很多问题需要解决的，大概就是这样，先说这么多拜拜，下次见。我在街边买了2个 taco， 我一直想吃这个东西，终于让我买到了。拜拜，下次见。这个东西有点像小时候我奶奶做给我的菜盒就可能河南那边的小吃菜盒，这个饼子。